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戏边骹徛久就是你的。会记得细汉的时阵，便若有庙会在做戏，阿公阿嬷拢会带我来去庙里看戏。不管是做歌戏，还是布袋戏，戏边骹的人总是坐甲吵吵吵。愈我迄边舞台看到愈清楚，所摆若像头前遐好的位，大家是相争抢，要抢到一个好位，无遐简单，迄都爱较有耐性，等待咧。等候别人离开，有让位出来，咱就会使落贴迄位啊。所以即句俗谚是要讲，若想要成功，爱有耐心。不管做人还是做事，坚若坚心到上尾，百面有成功的机会。毋通拄着困难，就随放弃，还是认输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